最近天冷了，那个大家多穿点衣服。今天咱来一块萝卜啊，咱来一块，来一块这个萝卜的名字叫抄抄。刚才有点小失误啊，这个萝卜的名字叫心里美啊。南方朋友没吃过这萝卜特别好吃，尤其生吃蘸酱啥的啊。咱给大红来一块。你他妈吃哪呢？往我身上吃，干我一身口水，有点像那个火龙果啊。那这萝卜特别好吃，喜欢你们的给个免费双击关注，感谢支持啊！